我老公婚内强我把他告了，判了5年。你告丈夫婚内强判了他5年实刑？对。人已经服刑第2年了，你找我是申诉翻案还是处理离婚财产？都不是，现在是他进去的第2年，我没钱了。没钱了，所以想委托我分割夫妻共同财产？不是，我想让你帮我把我老公弄出来。你亲手把他告进监狱，现在让我把他捞出来？我这不是没钱了吗？让我老公出来赚钱，不行吗？他出来就是专门给你赚钱的？不然呢？他是我老公哎，有义务赚钱给我花。他有义务养你，你就没有夫妻义务？法律都规定了，不能强迫我干不想干的事儿。那他不还是被你告进去了？但是我没钱了啊，总得让他出来赚钱吧。那他出来再碰你，你是不是还要把他告进去？他当然不能做我不愿意做的事。苏女士，我建议你不如重新找个男人吧。找了，这2年跟他一起，把钱都花光了。林律师，我知道你是最好的，只要你把我老公弄出来，律师钱肯定补上，他出来就能上班，肯定1分不少。这个案子我接了。帮我查2个人，一个叫周建明，苏婉晴的丈夫，2年前婚内强奸案的被告，把全部卷宗调过来。另一个查苏婉晴这2年所有的银行流水、社交关系和出行记录。林律，咱们不是帮他办假证吗？假释？哼，我要捞的从来都不是她丈夫，我要让她亲自进去陪她丈夫。林律，都查清楚了，周建明34岁，原来是设计院的结构工程师，性格老实，同事口碑很好。当年出事的时候，所有人都觉得不可思议。苏婉清这边更离谱，周建明进去后，他转走了对方全部存款38万，提取公积金12万，还卖了他婚前的车拿了16万，总共66万，不到2年全造光了。消费去向大部分是高端商场、酒店开房、旅游支出。开房记录显示，他固定跟一个叫张磊的男人同住，那人没正经工作，全靠他养，钱就是被他俩挥霍完的。证据这么模糊，怎么判的5年？当年周建明请的是个刚执业的新人，庭审应对一塌糊涂，加上苏婉琪当庭情绪崩溃，演得特别逼真，又赶上相关舆论热度，最后相信了他的说法，从重判了。标注拍摄时间是案发当天下午，血痕怎么这么清晰？把这张照片的原始文件调出来，查真实拍摄时间，再查苏婉琪案发前3天的消费记录，看有没有买过什么特殊物品。林律，查到了，照片原始拍摄时间是案发前1天晚上的11点，比报案时间早了整整12个小时。还有，案发前1天下午，苏婉晴在药店买过血针和医用年经。果然伤痕是伪造的，这根本不是婚内强，是一场精心策划的诬告陷害。苏女士，案子有点难办啊，毕竟当年是你亲自指证的，口供都在，假释很难批，除非你跟我说实话，当年到底怎么回事，有没有隐情，我才好找漏洞。林律师，我跟你说实话，当年就是我气头上告的他，谁让他发现我跟张磊的事儿，还想离婚分财产？哼，我不把他弄进去，能拿到钱吗？现在钱花完了，林律师，你帮我把他弄出来，他赚钱给我，律师费肯定少不了你的，反正他老实，不敢闹。所以，当年的伤也是你自己弄的？不然呢？男人嘛，不听话就得治，现在有用了，再捞出来就是了。好，我知道了，你放心，材料我会尽快提交的。证据齐了，提交法院报案。这一次，我要他把吃进去的连本带利都吐出来。什么？他敢耍我？肖律师，你得帮帮我，你可是我最后的底牌了。凌晨那个混蛋，他骗我签委托，转头就给周建明做无罪辩护，他这是坑我。哼，别急，我知道这个凌晨近几年蹿得很快，心思密，下手准，是个很难缠的家伙。我去会会他，不过这案子难度翻了倍，律师费你得多给我3成。好，这是我最后的家底了，里面还有20万，打赢了我以后再补你50万。肖律师，你一定要让周建明继续蹲大牢，还要让凌晨身败名裂。钱到位，事就好办。凌晨终于有机会搞你了，等着吧。林律，收了当事人的委托，反手就把当事人卖了，传出去正言律所的招牌怕是要脏了。肖律，委托内容如果本身违法，就不受律师职业规范保护。苏婉晴花钱让我运作违规假，属于叫嚣倒法，这种委托我没有遵守的义务。少拿大道理压人，你私下偷录当事人谈话，私自恢复他人手机数据，这2条就够你吃1张罚单。我已经整理了投诉材料，要不要开庭前先送你1份？肖律要是想投诉，尽管去。录音寄置于律所公开会客区，全程有公共监控佐证，未涉及任何私密话题，不侵权。手机是周建明本人的婚前财产，恢复做自有设备数据，何来侵权？2份文件都附了司法鉴定议定书和场所监控说明，肖律可以慢慢核对。
还有件事提醒肖律，你的当事人苏婉晴涉嫌诬告陷害、虚假诉讼罪，警方已经正式立案。你现在替他站台，小心最后把职业声誉搭进去。还没开庭，谁输谁赢还不一定呢。凌晨，别太得意，法庭上见真章，你那些证据能不能站上庭，我说了不算，法官说了才算。现在开庭。我方有话要说。第一，录音系以欺诈方式诱导录制，违背真实意愿，取账方式不正当，申请非法证据排除。第二，聊天记录恢复自旧手机，无法排除篡改，数据植入可能，真实性存疑，不应采纳。针对第一项，根据最高人民法院关于民事诉讼证据的若干规定，录制于公开场所未侵害他人合法权益的视听资料不属于非法证据。本案录音场所为律所会客室，全程可被公共区域覆盖，不构成隐私侵权，且录音内容完整未剪辑，有鉴定报告组证，合法有效。针对第二条，检料手机为周建明本人所有，有购故凭证、维修记录佐证全属，数据恢复由司法鉴定中心全程公正操作，不存在篡改可能。肖律主张数据植入，请拿出相反证据，否则属于主观臆测。针对第三项，根据刑事诉讼法司法解释第302条，再审阶段辩护人对有权自行委贴有资质的机构出具专业意见。我方委托的鉴定中心为司法部备案的国家级司法鉴定机构，资质齐全，程序合规。肖律若对结果有异议，可申请重新鉴定，但仅以未协商主张无效，于法无据。针对第四项，银行流水与开房记录均由法院调查令调取，手续齐全，程序合法，相关文书已提交法庭备案。肖律质疑调取渠道，不妨先去查法院存档。驳回辩护方全部4项异议，认定3组新证据合法有效，准予出示。审判长，我方申请证人张磊出庭，证明原审案发前，周建明长期存在家庭暴力倾向，苏婉晴报案系弱势女性自保行为，具有合理性。辩护人同意证人出庭。刚好，我方也有几份关于张磊的材料需要当庭核实。凌晨，你赢不了我。肖律，法庭拼的不是气势，是事实。现在开庭。审判长，原审判决生效已2年，审理程序合法，证据链完整，被告人周建明婚内违背妇女翌日的事实清楚，量刑适当。辩护人提交的所谓新证据多为间接电子数据，证明力有限，不足以推翻生效判决。更何况，苏婉晴作为婚姻中的女性，本身处于弱势地带，哪怕有记忆偏差，司法也不能让受害者背负诬告罪名。审判长，保护女性权益的前提是受害者真的是受害者，而不是利用同情拿法律当刀构陷他人侵占财产。首先，原审定罪核心是暴力强迫，唯一证据就是手臂抓痕，但经国家级鉴定，该伤痕形成时较于案发时间12小时以上，且苏婉晴案发前1天买采血针记录与伤情时间完全吻合。肖律说细节偏差，难道受伤时间也能偏差？核心定罪证据系伪造，这是从根上造假。辩护人以愈合时间推断，个体体质会影响愈合速度，仅凭一份鉴定过于武断。肖律说的对，所以我方还有第2组证据，2人的聊天记录。案发前夕周密谋侵占，入狱后立刻转移66万挥霍，动机行为时间线严丝合缝，这也叫武断。就算出轨转移财产，也只是私德有亏，与刑事无关。辩护人这是在偷换概念。是不是偷换概念，要看动机与案件关联性。被害人陈述是主观性最强的证据。当报案人有明确告侵告战动机，他的陈述可信度已经归0。苏婉晴经常跟我姑诉周建明家暴，喝酒就动手。证人张磊，你说你和苏婉晴是普通朋友？是。那这2年开房127次，转账42万也是普通朋友？那是他借我的钱，周转一下。周转？你近3年无工作无纳税记录，哪来的经营场景？全部用于日常消费，这叫供养，不叫借款。辩护人恶意引导，试图用道德问题抹黑证人，与本案无关。有没有关，要看证人有没有做伪证的动机。他是情人，有利害关系，更何况当庭撒谎，真实性为0。我方当庭申请对张磊涉嫌伪证罪移送公安立案。审判长，再审改判必须达到新证据足以推翻原判的标准，间接证据不能直接证明完全没有实施行为。强奸罪是保护公民性自由权的重罪，立法本意是保护弱者，而不是成为恶人、构陷他人的工具。如果今天我们姑息诬告，明天就会有更多无辜者被送进监狱。我方证据已形成完整无罪证据链，符合推翻原判标准。我请求法庭依法撤销原判，还无辜者清白，还法律尊严。原善事实不清，证据不足，撤销原刑事判决，原审被告人周建明无罪，当庭释放。苏婉晴，你涉嫌诬告陷害，依法对你刑事拘留。你赢了。
我打了15年，很少输得这么彻底。不是我赢了，是事实和法律赢了。林律师，我这辈子都忘不了您的恩情。好好生活，别辜负这份迟来的清白。林律，今天打得太漂亮了，业内谁还敢跟你打对台？拦着我干嘛？我要找林律师，我等不及了。先生，您稍微等一下。说说你的情况吧。我老婆和一个富二代搞在一起了，俩人都不背人了，天天逼着我离婚。所以你想找我咨询离婚问题？我是想着离婚，可法院说婚内出轨的分1半的钱给他，我给个蛋啊！有没有办法让他1分钱拿不走？离婚协议赶紧签了，夫妻共同财产对半分，公司估值3000万，打1半给我，这事儿就算了。宝宝，离什么婚？好好的日子不过，瞎折腾什么？我爱你，咱不离。王建国，你没事吧？拖着有意思吗？咋了嘛？年轻人玩心重，玩够了就回来了，我不介意，宝宝。行，不离婚是吧？那你给我钱，我看上一个包，12万。宝宝，咱家哪儿来的钱啊？咱家多苦啊！来，这是你这个月生活费，省着点花，够吃泡面了。几百块钱，王建国，你打发叫花子呢？你故意跟我装穷是吧？宝宝，真不是装穷，我现在月薪就1800。你疯了？你给自己开1800工资，你公司1年赚几百万，跟我说月薪1800，你当我傻子？啥公司啊？那公司股权是我爸的，跟我没关系啊，宝宝，我就是个打工的，拿死工资。哎呀，别想那么多，咱俩把日子过好，比什么都强。你抠门，窝囊，死皮赖脸！宝宝，骂累了吧？我去给你煮碗面。王建国他就是个无赖，他不肯离婚，还说每个月只给我300块，你快来帮我想想办法。他是不是精神不正常？你等着，我现在过去看他多硬气。哼，你就是王建国，我说白了，赶紧签字离婚，财产分他1半，不然，哟呵，有客人。快坐快坐，别客气，当自己家一样，少跟我来这套。离不离？说什么离不离的？我跟你嫂子感情深着呢。感情深？王建国，你男人的脸都丢尽了，还在这硬撑呢。年轻人嘛，一时糊涂，没事儿，我不怪他。你们要是处得好，客房我收拾出来了，住家里也行，就是记得平摊水电费，还有伙食费1天30，按月交就行。行，王建国，你给我等着。林律，人刚走，气够呛，放了狠话，接下来怎么办？沉住气，不出1小时，肯定打电话用视频要封口费。来律所，准备反击。这一顿操作给他俩气坏了。好戏刚开始，算时间，差不多还有20分钟。您就这么确定他会打电话要钱？哼，张弛是富二代，好面子又懒，拿着视频要1笔快钱，还能逼你离婚，性价比高多了。你谁啊？有事说事。是我呀，老东西。拿500万。哼，500万太多了，我真拿不出来，我月薪就1800。钱不到位，你就等着身败名裂吧。够了，数额特别巨大，主观恶意明确，够判了。这案子稳了，法定刑就是10年以上有期徒刑。不许动！你们凭什么抓我？放开我！王建国，你疯了吗？你居然报警！你赶紧撤案！他这属于刑事案件，立案了就撤不了。你是我让他去要的，你冲我来！别急，老婆，你是共犯，警方早晚会找你。太好，林律师，先送进去一个，接下来怎么办？接下来就轮到他了。王建国那个缺德东西，现在说自己月薪1800，名下连个公司都没有，住的还是他爸的房子，每个月就给我250块生活费，还让我平摊房租，他当谁是傻子呢？急什么？你跟那个张弛真是没长一点脑，拿着视频上门要钱，不是明摆着给人送证据吗？你们俩这行为已经踩了刑法的红线了。那怎么办？难道这婚离不成了？我总不能1分钱拿不到还跟他耗吧？婚肯定能离，但想多分钱很难。王建国股权转给他爸，房租走正规合同，薪资按流程下调，他名下没资产没收入，你就算起诉离婚也分不到几个钱。他背后那个律师绝对是个狠人，路子太野了。那我岂不是完了？倒也未必，他们的核心策略很简单，拖着不离婚就不用分割财产。你之前逼他离婚的思路没错，错的是用错了方法，硬的不行就来软的，他要脸就给他扒下来。什么意思？把你俩的事儿散发到他亲戚朋友和客户圈子里去，我就不信这样他还能忍住不离婚。可是这么闹，我自己的名声，你还有名声吗？再说了，拿到钱你换个城市重新活，谁认识你？好，就这么办。老王啊，你老婆都干出那种事儿了，你怎么还跟她在一起？王哥呀，你怎么回事？这你都能忍啊，还不离？林律，完了，全完了，外面全在骂我，我都快被他们逼疯了，这可怎么办啊？气死我了！对方就是吃准了你要面子，想靠舆论逼你主动提离婚，你现在慌了，就正中下怀。那怎么办？总不能任由他们这么败坏我名声吧？我出几条文案，你照着念，发布坐实你纯爱人设就行了。这能行吗？我问你2个问题：第一，你怕舆论吗？舆论。第二，如果真的离了，你至少要分出去1半家产，你愿意吗？要脸面还是要钱？自己选。
咱们还是谈谈文案的事儿吧。大丈夫能屈能伸，人总不能为了点尊严，连钱都不要了，对吧？照着念，情绪到位点，发出去能帮你造势。大家好，我是王建国。关于最近我家里的事儿，我想跟大家说几句。OK， 可以了。林律，这样行吗？够不够真诚？我操，这才是老戏骨啊！牛波一，我去，纯爱战士啊！这是什么神仙老公？王老板太强了！这么好的老公你不要？林律，您这招太高了，我算是服了。放屁！老东西他就是演的，他根本不在乎我，他就是不想给我钱。你到现在还没看明白吗？他发这条视频根本不是为了挽回你，而是为了回你。回我？他把自己塑造成一个痴情丈夫，现在全网都在为他叫好。而你呢？你是那个不知悔改、忘恩负义的女人。到时候你不仅分不到钱，还得背上一身骂名。他是想让你净身出户。他背后那个律师到底是个什么怪物？哼，有点意思。我倒是小瞧他了，他给你立了一个背叛妻子的人设。哦，不对，你就是。辛律师，你可是我花大价钱请来的，你到底有没有办法？全网下都在骂我，再这么下去，我真的1分钱都拿不到了。是我大意了，低估了他们的脸皮厚度。在真金白银面前，人的忍耐力果然没有下限。到底什么意思？他想立纯爱人设，那就把人设反过来用。你之前的角色是出轨的妻子，从明天开始，你的角色变了，你是幡然悔悟、知错想改的可怜女人。他要当深情丈夫，就让他当，你当浪子回头。你也发视频哭着认错，说自己一时糊涂，现在知道错了，想回家好好过日子。可王建国表面上说原谅你，背地里却转移财产算计你，根本不是真心想挽回你，就是想逼你主动离婚，1分钱都不给你。他不是爱你，他是爱钱。一个爱钱却假装深情的男人才是最恶心的。只要你把这个说法立住，他的深情人设就成了虚伪的面具。网友最恨伪君子，到时候舆论立刻反转，他的财产转移也会被认定是恶意转移。到时候法院判下来，他不仅要分你财产，还得少分。对，就这么办。他会演，我也会演，我就不信他的面具撕不下来。我知道我错了，我愿意改。可我没想到，10几年的夫妻情分，他居然算得这么清楚。林律，苏曼刚才给我发消息说他知道错了，想回家好好过，他还发了视频哭着认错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别急，来律所再说。林律，这女人怎么突然转性了？她不会是想赖在家里不走了吧？那可怎么办？你知道他们这一步是在跟我们拼什么吗？拼什么？拼脸皮。他们看硬的不行，就来软的。你立深情人设，他就立悔改人设，比谁更能演，比谁更豁得出去。想把你的深情撕成算计。那我们怎么办？总不能跟他对着哭吧？他想演浪子回头，我们就陪他演。从现在起，你就是全世界最痴情的丈夫。他认错你就接着，他示好你就受着，最后落回2个字：没钱。懂了，林律您就瞧好吧。谁先沉不住气死，谁就输。老公，你回来了。以前是我做错事，我想通了，咱们重新开始好不好？傻丫头说什么呢？这个家永远是你的，我从来没怪过。对了，这个月房租8000，还有水电费320，你记得转我1半。房租？你忘了，房子是我爸的，我每个月要交租金啊。老公，我知道我太能花钱了，以后我不乱买包了，你真心原谅我好不好？当然原谅，等有钱了，我还给你买限量款。就是现在家里周转不开，要不你把闲置的包包首饰卖一些。王建国，你什么意思？让我卖包过日子？不然怎么办？公司早卖了，我先拿1800，不交租活不下去。怎么了，宝宝？不管有没有公司，我都是最爱你的。这老东西，他根本不上套，满嘴甜言蜜语，一提钱就哭穷。是我低估他们了，这招以柔克刚玩得比我想的还溜。他既然不吃软的，也不吃硬的，那就给他找点外部压力。你俩的事，他父母知道吗？他父母应该不知道吧？平时不上网，也很少出门。你要找他爸妈？他立人设是给谁看？给公众看。要是他父母知道这件事，老一辈的道德观念可是很重的。他父母知道儿媳妇道德出问题，他肯定让你老公离婚。他要是再不离，那就是忤逆父母。太绝了，辛律师，我明天一早就去。林律，怎么了？这么急着叫我来，出什么大事了？我没想到他们会出这么阴险的手段，他们竟然违背职业道德。到底咋了？别吓我啊！他让苏曼去找你父母了，打算靠长辈逼你离婚，这下坏事了。嗨，我还以为什么大事呢，吓我一跳。什么意思？你有办法不让你父母知道？费那劲干嘛？我太了解我爸了。喂，爸，我现在离婚会分走1半财产，怎么办？搞定，等着看戏就行。我做了对不起王家的事儿，您劝劝建国跟我离婚吧，是我不配。哭什么？
我儿子那是真男人，一个真正的男人，一个真正的男人就得扛得住委屈，撑得起一个家，连他爸都站他那边，老的小的全油盐不进，我真没招了。大不了鱼死网破，谁都别好过。鱼死网破不至于，但想让他掏钱，办法不是没有。什么办法？他不是能转移财产吗？股权转给他爸，工资降到1800。可他忘了一件事，财产能隔离，婚姻关系隔离不了。婚内的共同债务，他就算名下1分钱没有，也得跟着还。你的意思是借钱？没错，但别碰高利贷，别走现金，小额多笔持续借，钱都用来买家用、交物业费、买生活用品，包装成家庭日常开支。他不想跟着背债受影响，要么掏钱和解，要么主动提离婚分割债务。可这么做合法吗？会不会被查出来？每笔都有消费凭证，全在家庭类目，就算到了法庭，顶多是争议项，够他喝一壶的。好，就这么干。王建国想1分钱不给就耗死我，做梦！林律，坏事了！苏曼背地里借了几10万贷款，全是婚内办的，这不会要我一起还吧？他背后那个律师出的招吧，用共同债务倒逼和解，够阴也够准。那怎么办啊？总不能真跟他一起还吧？他这明显是故意的。夫妻共同债务的核心是共债共签，他没让你签过字吧？没有，我根本不知情。那就好办。第一，所有借款你既没签字也不质证，本身就不符合共债条件。第二，半个月遵积2-3年物资，超出了日常开支范围，属于恶意举债。第三，我们有证据证明他长期转移财产敲诈，主观上有恶意，不仅债不用你还，还能反拿恶意举债为由起诉离婚时他拿不到钱。真的？那我们现在怎么办？奇怪啊，按理来讲，对方的律师不应该不懂这些啊？不懂什么？夫妻共同债务的认定规则不可能不清楚。他明知道这些债没有你签字，法院根本不会认成共同债务，还费这么大力气让苏曼借钱欠款，根本说不通。不对，他们根本不是想要放债，他们是想让你人设崩塌。辛律师，咱们这么折腾，真能成功离婚分到钱吗？我怎么觉得悬得慌啊？当然不能。不能？那你还让我借几10万，最后难不成要我自己还？别急，谁告诉你我们的目的是让他还债了？我们真正的目的是他那身深情人设。他不是爱演痴情好男人吗？不是连你出轨都能原谅吗？现在你知错悔改，回家好好过日子，为家里花钱欠了债。他要是认了，就得跟着背这笔钱；他要是不认，当众跟你划清界限，他的人设当场就碎。连老婆出轨都能忍，一提钱就变脸，这算什么深情男人？到时候全网骂他虚伪算计，之前的好感全变成骂名，舆论一倒，法庭上我们也好说话。这招太绝了，我看他这次怎么装下去。那这不就是个死局吗？认了我们亏，不认人设崩，他们也太损了。林律，你快想想办法呀！他们这招够阴的，没办法，只能让女方父母出面了。你摆出了原谅的姿态，岳父岳母但凡要脸，就不会纵容女儿借款挥霍，只是多少有点胜之不武，有点不道德。爸，你怎么来了？再不来，咱家钱都被算计光了。你们读书人太讲规矩才被欺负，这事儿你别管了，我来。林律师，您是文化人，这事儿您别沾手，我老头子来就够了。亲家呀，我对不起你啊，建国那死心眼儿，死活不肯离婚啊。亲家快别这么说，是苏曼对不住你们王家，建国不离是他的情分。情分我知道，就是这孩子最近疯了一样买东西，一个月造了好几10万。什么？你要是有空也劝劝孩子，犯不着这么糟蹋钱，让那个不孝女立刻给我滚回来。哼，牛，你爸比你狠多了。嗨，老一辈的法子也是野了点儿。我爸把我骂了一顿，说我要是不把那些贷款还上，就跟我断绝父女关系。他还让我立刻回家，不准再闹了，怎么办啊？慌什么？这条路走不通就换一条。他不是能转移资产吗？我就从根上刨他的底。明天我就起诉婚内财产分割，申请调查令，查他公司近5年全部流水转账。股权转让是婚前财产不假，但婚后公司经营产生的增值、分红全是共同财产。我就不信他这么多年的经营流水能干净的一点破绽都没有。只要查到破绽，他不仅要分，还得少分。对，查账，我就不信他没问题。辛律师，全听你的。林律，对方申请婚内财产分割，要求查王总近5年流水和资金往来。林律，这查账会不会查出问题啊？哼，想查账可以，他能查到的，从来都是我想让他查到的。终于抓到了，虚假转让、恶意转移财产实锤。那他是不是就得乖乖分钱？不止，
律师函已经发了，限他3天内主动和解，按公司估值分1半财产，不然就把流水钉死在法庭上。他不仅要多分给你钱，还要承担恶意转移的罪行。林律，他们查到转账闭环了，说我们虚假转让。查到就对了，我故意留的口子。故意的？那98万看着是闭环，实则是冲抵你爸早年借你的启动资金，婚前借条12年利息流水，全套证据都在银行存着。我就是故意不放进账册，等他们把这招当成他们的底牌。他申请的司法审计我接了，正好让审计把账算明白，自己挖的坑自己跳。辛律师，怎么了？全完了。审计没查出他半分问题，反倒把你从公司拿钱贴情人的事全坐实了。现在证据全在他手里，他随时能告你返还，还能当做你婚姻过错的实证。那我们怎么办？既然合法路子走不通，那就走野路子。他公司要声誉，客户要脸面，我就匿名报他公司财务混乱、偷税漏税，再把家里事搅进去，客户一撤单，他自然会低头。这也是最后的办法。林律，他们太损了，再这么传下去，我公司名声就臭了。他出这招才是真的走投无路了。终于要接近尾声了吗？那你算是彻底输了。林律，对方律师这2天好像一直在托人打听您的底细，好像从没见过您本人，只知道您是近2年冒出来的狠家伙。是吗？我也挺想见见这位婚姻官司的铁娘子，连出阴招，手段够果决。我出去走走，有事打电话。你好，请问这里有人吗？没人，坐吧。知道了，审计的事先放一放。听着像是婚姻案啊。最近圈内那个食品公司老板的离婚纠纷闹得挺大。是啊，怎么你也关注？听说原告方律师挺有手段，从人设到债务再到查账，一套组合拳打下来，一般人早就扛不住了。只可惜遇上了个更稳的对手。我倒觉得被告方律师太钻空子，靠转移财产耍小聪明，胜之不武。真的论专业，未必有多强。是吗？婚前股权剥离，债权冲抵转让款，用人设反制舆论，每一步都踩在法律线上，合规的挑不出错。这要是小聪明，婚姻庭上恐怕没几个聪明人了。听你这么说，好像很了解被告方的思路。谈不上了解，只是按逻辑推的。倒是原告方，接下来估计要走舆论抹黑的路子，合法路子走不通，就只能走旁门左道。只可惜这招更没用。没用，生意人最看重名声，泼脏水永远是成本最低的手段。名声这东西得看谁更站得住脚。原告本身就是过错方，泼出去的脏水最后只会溅自己一身。就像现在造谣偷税漏税，转头就有税务合规结论打回来，反倒坐实了原告方恶意诽谤。你知道的这么清楚，你该不会就是被告方那位林律师吧？辛律师眼光不错，久闻铁娘子大名，今日一见，果然名不虚传。我还以为林律师是个老谋深算的老家伙，没想到这么年轻。辛律师也比传闻里更利落，只是可惜接下来的招都不太高明。是吗？林律别太自信，婚内财产分割的官司还没结束，审计也没最终定论，谁笑到最后还不一定。那就法庭上见。不过我劝辛律一句，趁早认输，不然再闹下去，他不仅分不到钱，还得倒赔。和解，林律，还是等赢了官司再说吧。林律，怎么样？见到了吗？见到了，有点意思。接下来的局更好玩了。通知下去，所有案子往后排，这个案子我亲自盯到底。辛律师，这招太绝了！公司明明就是他说了算，什么打工的全是装的。凌晨想靠股权转移资产，我就把这层窗户纸捅破。只要代持坐实，他之前所有布局全白费。这一局他必输。林律，他居然说我是实际控制人，我平时确实签不少字，法院会不会信啊？终于出这招了，我等他好久了。小吴，把劳动合同、岗位说明书、董事会任命文件，还有近1年所有重大决策的审批流程记录全部整理提交。股权转让后，你只是公司聘用的总经理，劳动合同、社保、个税记录一样俱全。你签的字全是日常经营权限内，真正的重大投资、股权变动全是你爸签字，有完整股东会决议，拿日常经营主张代持，根本站不住脚。这女人也太能钻了，什么歪招都想得出来。这还不算完，民事上占不到便宜，就靠模糊事实搅浑水。既然他不想好好打民事，那我们就来打刑事。苏曼利用你对他的信任，从公司以报销备用金名义吃取56万，其中40多万用于个人挥霍和赠与张弛，已经涉嫌职务侵占罪。之前想给他留余地，现在没必要了。辛律师怎么办啊？警方传唤职务侵占，我会不会坐牢啊？
凌晨，你够狠！民事案归民事案，动用刑事逼人，不至于吧？辛律师这话就不对了，职务侵占是客观事实，证据确凿。之前没提是想留体面，是你们步步紧逼，非要把水搅浑。何况他敲诈本来就是共犯，现在数罪并罚。好，离婚案我们可以谈和解。现在谈和解已经晚了。林律师、王总都是业内人，咱们开门见山，没必要绕弯子。辛律师客气，能不能谈成看诚意。我跟王建国过了整整8年，从他小作坊做到现在的工厂，公司婚后增值部分我要1/3，职务侵占的钱我全额退，你们出谅解书，大家好聚好散。苏女士，你婚内与张弛同居，敲诈500万，利用职务便利侵占公司56万8，恶意借贷60万，试图制造共同债务，4件事，件证据确凿。你觉得你还有资格谈1/3？敲诈的录音、伪造的合同、超额的消费记录，你不会都忘了吧？林律师，一码归一码，婚姻过错是一回事，财产分割是另一回事。敲诈没定性，借贷也是为了家用，主观没有恶意。另外，苏曼多年照顾老人打理家事，我们主张20万家务劳动补偿，这是法律支持的。家务劳动补偿，辛律师功课做得不够细。家里每周3次钟点工，你当事人一半时间在外旅游，所谓打理家事，从何说起？好，补偿不提，但增值部分我们只要200万，退赔照常，谅解书照出，这是最大让步。200万，他做梦！他伙同别人敲诈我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给我留活路？王总别急，辛律师，你是打婚姻官司的老手，婚前股权的婚后增值，若没有夫妻共同投注的经营，王建国只是受聘拿死工资的总经理，股权溢价和他无关，更和苏曼无关。我们的条件不变，他净身出户，公开澄清谣言，做到这3点，刑事我们不追责，这是他唯一体面收场的机会。王建国，你别太欺负人！8年青春我为了狗吗？净身出户绝不可能！想让我1分钱拿不到滚蛋，门儿都没有！大不了鱼死网破。鱼死网破。苏女士，你可能对自己的处境有误解，真走到那一步，你不仅拿不到钱，退赔1分不少，还要面临刑事处罚，数罪并罚3年起步。是3年自由重要，还是200万重要？你自己算。林律师，话别说太满，代持和审计我们还会继续打，谁输谁赢还不一定。好啊，我们奉陪到底。只是拖得越久，苏女士的羁押时间越长，案情越固定，想从轻都难。你是帮她打官司，不是把她往火坑里推。辛律师，我们走，不就是开庭吗？我就不信法院能全听他的，大不了耗个1年半载，谁怕谁？林律，他们真要硬打到底啊？会不会节外生枝？他觉得还有底牌，就让他打。庭审上把所有牌都亮出来，输得更明白，省得他总心存侥幸。他想耗，我们就陪他耗到底。什么人啊，一点情面不讲！辛律师，我们真能赢吗？我怎么心里没底啊？慌什么？我还有后手，我已经联系了公司前财务，他能证明王建国一直实际掌控公司财务，股权转让就是幌子，想让你净身出户没那么容易。辛律师，您找我是为了王总那桩离婚案。明人不说暗话，开庭作证说股权转让是假的，卡里的10万就是你的。可是我当初挪用公款被辞退的，我说的话法院能信吗？你只需要说事实，其他的我来。想想看，几句话10万到手。行，我出庭。凌晨，你给我等着。林律，新蕊申请财务张丽出庭，还调取您和王父近10年的私人流水。苏曼早上去公司闹事被拦下了。张丽，他当初挪用公款被我开了，肯定怀恨在心。那么多年的私人流水，会不会查出问题啊？慌什么？张丽的事我早料到了，他挪用公款的证据我一直留着，他敢做伪证，当庭就送他进去，给他10个胆子也不敢。至于私人流水，老爷子那边的每笔转账都有明确备注，反而苏曼传给张弛的记录清清楚楚，他们要查，正好帮我们补全证据。公司门口闹事的出警记录、监控录像全部整理好，作为扰乱经营、加剧婚姻破裂的补充证据提交。另外，把张丽挪用公款的全套材料也准备好，开庭备用。林律，合着他每走一步都在您的算计里啊！不是算计，是预判。辛律不甘心认输，肯定会想尽办法挖破绽，但破绽不是挖出来的，是他自己送上门的。他越急着出招，破绽就露得越多。等着开庭吧。想赢我，没那么容易。辛律师，这是我之前从公司拿的，您拿这个干嘛？这东西不能乱用吧？干嘛？做一份能定胜负的证据。我已经拟好了分红协议。王建国作为公实际控制人，每年享受30%经营分红，统一打入其父账户，落款盖公司公章，日期落在股权转让前3个月。可是这是伪造的，万一被查出来会不会犯法？我真要坐牢的。查出来又怎么样？这公章是真的，申请司法鉴定公章真伪，至少要1个月。我们当庭拿出来，他当场根本拿不出完整的反驳证据，就算不采纳，也能彻底搅乱他的节奏。更重要的是，只要法官心里留下印象，财产分割的自由财骤权就会向我们倾斜，你至少能分走几百万，
但和收益比起来算得了什么？你甘心就这么净身出户，还要倒赔几十万进去？好，就按您说的办。辛律师，我全听你的，只要能赢，冒点险算什么？林律，新蕊那边消停快1周了，一点动静都没有。他那么好胜的人，不可能就这么认栽，会不会憋着什么大招？大招无非就那几样，要么找离职人员做伪证，要么搞证据突袭，要么在私人流水上断章取义做文章。但他推翻不了婚前股权的性质。这是公司公章的工商备案回忆，还有近3年所有盖过章的正式文件样本。万一他当庭拿出什么奇怪的盖章文件，我们立刻申请鉴定，反扑他伪造。您早就料到他会动公章的心思？算不上料到，只是常规预案。打官司就像下棋，不能只看眼前一步。他想赢，就一定会在实际控制人这一点上死磕。正规证据不够，自然会动歪心思。我们的证据链是闭环的，他就算拿出再多旁证，也破不了核心事实。真敢做伪证，反倒送了现成的把柄。开庭前再核对一遍所有原件，别出纰漏。另外，通知公司财务随时待命，万一需要补充证据，半小时内必须送到。放心吧，林律，都安排好了。林律师，早啊，今天就要见分晓了，希望你一会儿上了庭还能这么从容。新律师也早，法庭上讲证据，从容不从容看事实。是吗？一会儿说不定有惊喜。我也挺期待林律师临危不乱的样子，毕竟太顺的官司打着也没意思。哼。王总别慌，真的假不了，假的真不了。一会儿不管他拿出什么，都别乱了阵脚，听我安排。现在开庭。现在开庭。审判长，我方申请证人张丽出庭作证。我在公司做财务5年，公司大小款项一直都是王建国签字说了算，董事长从来不管事。股权转让后，王总还是和以前一样批钱招人，就是为了转移财产放他爸名下。证人引言足以证明，被告王建国系公司实际控制人，股权转让仅为形式，本质是恶意转移夫妻共同财产。被告方有无质证意见？有。证人张丽3年前因挪用公司资金8万7千元被辞退，有此事吗？是有这事儿，但和今天的案子没关系。有没有关系要看证人证言的可信度。证人因职务侵占被被告辞退，双方存在明确利害关系，其主观带有报复倾向，证言不具备客观真实性，依法不应采纳。就算有过节，他的陈述也与我方提交的审批单相互印证，不能直接全盘否定。审批单的问题，我方已经答辩过，均为总经理权限内的日常支出。新律师若只有这些证据，恐怕证明不了实际控制人。我方补充王富与王建国近5年转账186万流水，均无备注，这就是私下分红，恶意转移财产特征明显，刻意规避分割。原告方截取流水只转进账不软出账，未免太片面了。完整流水显示，该186万中120万系婚前借款的分期还款，剩余66万是历年支付的借款利息，每一笔都对应借款协议约定的利率与还款时间。反倒是苏曼向第三者转账42万，属于擅自出付共同财产，我方依法主张全额返还。审判长，我方还有一份关键补充证据，属于新发现证据，申请当庭提交。这份是年度分红确认协议，形成于股权转让前3个月，盖有公司公章，协议明确约定，王建国作为公司实际控制人，享有每年30%的经营分红，股权登记在其父名下，仅为税欧合规安排。林律，这不可能，我从来没见过这份协议，公司从来没出过这种东西。这就是公司当时出具的公章，就在行政室，谁都能盖吗？本来就是事实，你敢做不敢认。新律师，这就是你说的惊喜。怎么，林律师觉得这份证据不够分量？分量确实够，只不过是给你自己添的分量。被告方对该证据3性均不予认挺，这份协议系伪造，理由有3：第一，协议标注的出具日期为3月12日，但根据公章使用登记本显示，当日公章被外勤人员借出，直至次日下午才归还。全天公章不在公司，不可能在当天出具这份盖章协议。我方提交公章使用登记本，工商部门的办理回订，结征报人证言，予以佐治。第二，协议约定的30%分红比例与公司章程严重冲突。公司章程第23条明确规定，股东分红方案需经股东会2/3以上表决权通过，执行党制无权单独确认分红。一份违反公司章程核心条款的协议本身就不具备合法性。第三，协议的字体、排版、页背格式与公司同期正式文件标准完全不符，甚至连公司全称都少了有限2字，连最基本的公文规范都不符合。综上，我方申请法庭对该伪证予以处罚，并移交公安机关立案侦查。这份证据是我方当事人翻出的，
形成过程律师不知情，就算日期有出入，也不能认定伪造，移送公安过于夸张。知情不知情，辛律师心里清楚。作为专业律师，未尽审核义务就当庭提交伪造证据，轻则训诫罚款，重则吊销执业证。辛律师应该比我更清楚。准许被告方司法鉴定申请，涉案协议暂作封存，提交司法鉴定机构。原告方证据存疑，待鉴定结棍出具后再行支证。现在休庭30分钟，双方配合准备样本。我的妈呀，林律，刚才吓死我了，我还真以为他们拿出什么实锤了，合着是自己造假往枪口上撞。哎，慌什么？假的真不了。上半场只是热身，下半场才是真正算账的时候。看来他们还是不死心啊！下半场一定要让苏曼进去吃牢饭。进去一个哪够啊？我要让他们3个都进去，等着瞧。一会儿开庭咬死了协议是真的，转账就说是误工补偿，听见没有？只要扛过这阵儿，鉴定拖上2个月，咱们还有周旋的余地。辛律师，不会有事吧？我不想坐牢啊！慌什么？有我在，轮不到你坐牢。路过，听了半场，顺手给你带了份礼物。辛蕊给前财务转了10万块，备注咨询费。背地里聊天记录全是出庭咬死代持，刚从张丽的备份手机里扒出来的。谢了。沈大律师居然有空管这种小案子。别人的不管，你的得凑个热闹。再说了，律师知法犯法，最是败行业名声。这种人早该清出去。记得请我喝酒。走了。审判长，我方申请补充提交2组新证据，关乎原告方及代理律师涉嫌刑事犯罪的事实。第一组证据，辛蕊向证人张丽转账10万，聊天记录显示，该款项系张丽出庭做伪证的好处费。双方明确约定，咬定王建国是实际控制人，事后再补工作安排。张丽本就有利害关系，加上10万元利益输送，证言完全不具真实性。2人的行为以涉嫌妨碍奏证罪与伪证罪。反对，这是断章取义。10万块是证人的误工补偿和咨询费，聊天记录是被恶意剪辑的。误工补偿，民诉法明确规定，证人误工补偿最高按日均工资计算。张丽月薪8000，一天的补偿不过300块，辛律师出手就是10万，这是哪家的补偿标准？更何况，辛律师不会不知道，私下向证人支付费用，诱导虚假陈述，已经触碰了刑事红线。第2组证据是原告方伪造分红协议的完整沟通录音，大家听一下。公章是真的就行，日期往前写，谁能查得出来？放心，就算最后鉴定有问题，也推到苏曼身上，就说是他自己拿的公章，只要能赢冒点险算什么？是他，都是他让我做的。他说没事的，我什么都不懂，都是他逼我的。明明是你自己拿的空白纸想多分财产，我只是审核不严。肃静。林律师，我认栽，伪证的事我承担责任，求你高抬贵手，念在同行一场，别赶尽杀绝。我执业10几年，不能就这么毁了。辛律师，你入行第1天就该知道法律的底线碰不得。你教唆伪证、伪造证据的时候，没想过今天吗？你帮当事人算计别人财产、出阴招的时候，没想过会毁了自己吗？律师的职责是维护合法权益，不是帮人钻空子、踩红线。你自己选的路，没人能替你收场。我方请求法庭将原告苏曼、证人张丽、原告代理律师辛蕊涉嫌伪造证据、妨碍作证、职务侵占、敲诈勒索的全部线索与证据材料移送公安机关立案侦查。民事部分，我方坚持此前的全部诉讼请求，待刑事案件审结后再行审理。本案终止审理，犯罪线索移送公安立案侦查，对律师违规行为通报司法机关。辛蕊，你涉嫌妨害作证罪、帮助伪造证据罪，请跟我们走一趟，配合调查。你涉嫌敲诈勒索、职务侵占、帮助伪造证据罪，现已立案，请跟我们走。我不去，都是心领让我干的，是他逼我的，我什么都不懂。放开我，我不想坐牢啊！我是被钱迷了心窍，我不该做伪证的。跟我们走吧。林律，您真是太神了，做梦都没想到连辛蕊都，这也太解气了！哈哈哈哈。解气的不是我，是法律，是他们越过底线，怨不得别人。打官司从来不是比阴招，事实在哪边，法律就在哪边。守不住底线，迟早摔跟头。以后还有更多硬仗要打，加油吧！